四是少林派。点击此处按钮打开界面，点击此处打，点击此处即可招募侠客。哇，恭喜招募，一键升级。再来看看侠客，点击此处，点击此处关闭界面。嘿嘿，今天真高兴啊，收获颇丰，打了这么多眼味儿。贝先生等人应是往后山寻去了，帮助我。什么人？滚出来！点击此处打开功能面，点击此处按钮，左侧可选择时装类，点击右侧选择，点击解锁，解锁时装，时装解锁，点击此处关闭界面。摩天崖山高林密，好个所在，怎就是他谢烟客私有了？点击进入副本按钮，记得备好充足的药剂哟。
来查看下包裹吧。点击分解可以处理没用一件售，点击开关开启白装自动售卖功能。你这一身装，点击此处打开功能面板，点击此处按钮打，点击右侧页签，点击强化即可提升装备属性。点击此处按钮打开，点击选择坐骑，点击骑乘按钮，点击此处关闭界面。